利用粉笔将盐巴染色，再倒进许愿瓶内，色彩缤纷的盐罐就大功告成。这是84岁洪爷爷的作品，来到长者据点上课已经两星期。感觉到很漂亮嘛，有一层有蓝色啊，有白色、粉红色哦，哦啊，看起来很鲜艳、很漂亮。大家拢年纪有啊哈，拢家拢安尼高一高一，啊，大家真好斗阵。刺激大脑玩创意，让长辈们对生活重拾热情，家属很有感。一个目标。好，然后再就是都是一些老人家，他们互相可以话家常，然后他们在一起就觉得很有趣，很明显他们来这边比较快乐，也比较活泼，感觉他生活就重新有那个热情。长者们一同上课，不仅增加彼此互动，让他们有参与感，乐在其中，更训练他们的专注力。再透过盐巴的倾倒。倒到那个小小的玻璃罐里面去，其实是可以让训练他们手跟眼的一个协调性。在磨这个颜色的过程当中，其实对他们来说也是一个手部训练。因为刚刚有长辈来说，哦，很久没有这样子煮饭啊、打蛋啊这样的一个功能，那他们就会觉得就是说，哎，有运动到，手好酸哦，老师我要磨到什么程度这样子。根据国外研究，频繁运动的人罹患失智症的风险降了35%，经常做家事降低21%，探访朋友降低15%，有助于延缓认知能力下降，预防失智症。社交活动本身，它可以帮助我们脑部的活化，而它如果减缓忧郁，或者是增加我们的身体的运动，脑部有个海马回，它是管我们记忆的中枢或情绪的一个中枢啊，那么。如果当我们在做一个社交活动的时候，可以有助于海马回的活化，那当然可以间接的去减缓它的退缩，或者是功能的丧失。要活就要动，延缓失智风险，避免恶化，让这些长者们的人生能像这些盐罐继续缤纷多彩。大爱新闻王怡婷、李明华台北报道。